这是炸西的。给我拿下手机嘛。哪个？一起吗？炸西和那个一起吗？就这个嘛。我也记不到那个。不用完整版，不用完整版。先让我给你。我的。好了，他要回去了。他到处问的。刚刚他在这儿呀。对啊，都要做记号。又要做记号。他说你说什么？打号，真的玩不到。哇，宝贝嘛，你需要懂嘛？他这个名字叫什么呀？叫欢欢，欢乐的欢，欢乐的欢。这已经开始跳了嘛？对，走。开始排练，等会儿跳。永景是这种价值的，没有根本就没有他说中什么。他是很那个，就是他年龄也不大嘛，24、25岁。很平易近人的，很亲和的。哇，这个真的。没有转的。先熟悉一下。2个人跳，3个人跳？2个人跳。下一个嘛，下一个嘛，等自己人说的。再远一点，全身，这样太近了，说不完。方向不对。别，他背的靠背呢。方向不对。你在这边，他在这边。就说，拥挤朝着前边，你朝着那边。对，他们自己编舞都有，自己编。音乐好像自己记录的。扎西啊，他们都有自己编。咋回事？咋回事？弄起来吗？有点卡一卡的。老子。要不你把手机让他们。这手机呢？要放近点儿。手机把那个放近一点。我把那个。开什么？
咱们点点赞，没有点关注，点点关注，点点赞，家人们。杀人们，没点关注，点点关注，点点赞。这边挡到你哦。来个你后面这个，双手回弹。可以这跳这我会。他第一个去外面，第二个来吧。去吧。我也没有吧。我进来你们俩看。他们本来就跳一段也就90秒，一段一段的，不是跳完整版。加油啊！完整版一般每人看抖音上都是看个10多秒到20秒钟，像我们拍这几分钟的都是能看。但是这个船夫拍的都是完整版的比较多，它特色就是完整版，一首歌一个曲子。往下面走点，往外面走点。这边走点，快走了。好了好了，这么一点。来来来，这个来这个来，新的有一个那个。吓死了！那他这完了，拍一个。我的手拍一个机了。那个新的那个。哪个？放下去。放下去吗？这个不要完整版嘛。先走吧。来，让一下。你这个哎，你是多少钱？没事，你报。切过一下，兄弟们。有没有人跟我跳放下去？这儿嘛，我跳。你们两个跳呗，咱两个女的呗。两个好像4个人跳。我来，我来。两个4然后个。包过去了，小朋友，看看还有宝马车、马姆啊，这些都包过去了。支架那个支架。放下去。应该是不这样高一点下去。车子走嘛。好了，支架拿一下，支架，走，小心啊！小心啊！把支架拿走嘛。车子
姐姐让一下车来了，快看车。那我走了。哎呀，拜拜。走了吗？学会了再来。就跑了，就拍了一艘过去。你已经收了哎，对的，咱们之前俺收了。对，收了一点。那太好了你。你还用手吗？我走了。拜拜。真的走了，只拍了一艘。拜拜姐，拜拜。我的啊，你不知道吗？每天都拍了。拜拜。今天你没报了，我以为他他们要报。那确实没送你。